投资所需要的举债的成本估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一项投资它将来产生的这个股权的股票的价格也估计了嘛，啊，那估计完之后，我们再选择融资的对象啊。根据这些估计，我们要决定说，我们这次公司啊，我们要融资对象啊，大概是哪些？哦，你要选定对象，我们才好看我们的融资计划书要怎么去撰写。哦，你要对象要标清楚，看是写给蔡澜主看的呢，还是写给创投看的呢？啊，甚至你有时候你是专门要送给那个投信看的，或者送给商业银行看的啊，那个写法啊，有不同的要求啊。好，那当然第一个我们要选择说，哎，那是内部融资还是外部融资？内部融资就是说公司自己搞定就好了啦。自己搞定指哪些？比如说跟旧股东拿钱，啊，请旧股东再出点钱嘛，按股权比例，对不对？一人再拿一把出来，这是一种，对不对？或者用我们合法规定的盈余转增资也可以啊，公积转增资、盈余转增资，这是公司法合法的规定。那外资融资就是不是自己搞定，那你就要求助外资，那可能就是跟银行举债，啊，那个请创投公司或者投信来帮忙。或者跟普罗大众直接募款，啊，这是一种想法。那第二个可能就是你要思考说，那我是要直接融资还是间接融资？直接融资指的就是说，哈，我直接跟我的股东去做接触啦，跟我的潜在股东去做接触。